肯定还要有1-2把刷子。等一下啊，还有2个冰箱。稍等。啊，你也有这个小的？对。哇，这个是不是更小啊？怎么看上去？这个颜色好好看啊！好哇，夏天。更小。对，这个是能放啥？我就想迷你冰箱。白色的哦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是我家猫的冰箱。猫冰箱。对，就是我家有2只猫猫，然后这是它吃的一个罐头。它们家猫有冰箱。还有那个小零食。还有我们家猫猫用的那个药品，拥有这样一个小冰箱的时候，你们的生活品质就上去了。这个呢，就是女孩子要用的这种美妆冰箱。对，其实我一直是放在就是卧室的，因为化妆台在卧室。对，有一个这个的话，我就不用跑来跑去了。就像刚刚优老师说的，这是基本的已经够了。对。哎，黑姐真的是又精致又有品质哈！你看她就没有把吃